大家好，我是阿龙啊。该给那个灵珠啊喂饭了，然后一个小兄弟啊过来帮忙。今天啊，这个没有给那个灵珠啊煮肉，然后现在生狗有半个月了吧，多少能喂点生肉了。今天第一次给它喂点这个鲜鸡脖啊，太多不能。现在是第一次喂它肉，不能喂这么多，再取点吧。这省的，之前喂的都是那个啥，都是素的，行，都这些吧。然后用那个桶的水泡一下，涮一下。对，细。对，因为化开了以后，这个有那个血水啊，那整一下，啊，到那儿。然后这个水管里边是热水，加点热水。这小兄弟啊，第一天过来，先熟悉熟悉。热了不？差不多了。你这普通话咋样啊？一般。大普话会是吧？还行吧。嗯。烫不烫？稍微有点烫，你倒出去一点，然后添一点这个凉水，加点凉水。现在灵珠这个生完狗以后，这个第一次喂肉啊，这个也不能太凉了。你摸摸，你感觉一下行不行？我感觉还行吧。行啊，那就可以了。然后再加点这肉球凉，加半勺吧。对，现在这个里边是温的是吧？嗯。好，走吧。现在这个灵珠啊，肯定对你有敌意，是吧？你得跟他搞好关系。对，你别闹叫的，你得这个，哎，我来问。然后灵珠啊，这是第一次给它吃，这不是第一次啊，就是生狗以来第一次给它喂这个生肉啊，然后喂的狗粮。咱犬舍啊来了个小伙儿，来新人，叫大家好。你叫啥？嘉豪是吧？我叫嘉豪。行，小伙子这个挺那个啥的啊，挺勤奋的啊。来了以后，刚才在犬舍呢，就是问我这个需不需要喂狗了，然后喂水。刚才把整个犬舍喂了一遍水，然后咱一般的都是下午喂大狗，然后小狗嘛就是喂2顿，灵珠呢也是喂2顿，现在是上午啊。嘉儿，这个灵珠以后这几个大狗都交给你了啊。行，没问题吧？没问题。好，行，你来了先适应适应，跟他们几个先搞好相处啊，搞好关系啊。现在嘉傲跟这个大狗呢，跟灵珠呢还不太熟，对灵珠对他还有点敌意啊。然后这些大狗至少得相处个是吧1周时间啊，慢慢的才能接近他们啊，咱以防万一嘛。大家再看一下小狗仔，今天是14天了啊，这8个小狗都在睡觉啊，现在真是吃饱了就睡，天天如此啊，啥姿势都有。第一次啊，这是第一次过来喂狗。下回这个大狗都喂凉的，然后这个狗就温温的就行。啊，
加奥，走走，我带你到犬舍这边看一下啊，然后我给你介绍一下他们叫啥名字。行，咱那边有那个训犬粮，然后你没事了，你拿训犬粮过来，让他们吃点儿。行，吃点儿就是在以后放出来以后，他们就知道了你是自己人了。啊，走吧，走到这边啊，走到头儿。这个是犬舍的一个母狗啊，现在有6个月了吧，叫球球，你不害怕吧？啊？不害怕。这个家奥啊，在家里边养的是那个细狗。好家伙，球球是认识你啊，见了你，好家伙啊，亲的不行。这个是犬舍的元朗啊，黑豹。咱犬舍养的都是这个西班牙加纳利猎犬，普雷萨普加犬啊。没事了，网上查一查，搜一搜，看看我视频，了解了解，行不？行啊。好，走吧呢。这边笼子是这个瑞雪啊，一条大母狗。现在瑞雪应该配了有半个月了，但是我感觉是配上了啊，但是现在还不是特别确定。发现现在奶头大了。叫你养狗有几年了？也有1年多了。1年多了啊！你看这个瑞雪怀上了没有？你看这个瑞雪它有没有怀上？配了半个月了。那应该也怀上了。凭感觉是吧？嗯。好，行了，你都说怀上了，那肯定就怀上了。然后这个笼子里边是西班牙进口种公的一条丢狗的儿子，小奶牛，知道它叫啥不？叫雪貂。不是雪貂，雪豹。雪豹。雪貂，雪豹。嗯。下回把它放出来啊，你带它转一转溜一溜，行不？行啊。然后这边这个灵珠你知道了，母狗是吧？在这边再带你看看啊，这是犬舍最大的一条狗，它叫啥知道不？啊？这不是刚来吗？还没熟悉嘞。大皮特。这家伙多少长得有点大啊。现在120斤，他父亲是中国最大的一条普雷萨普加犬，叫痞子。先熟悉熟悉吧。哎，你看他抻着头给你友好了。呀，多少有点瘆人啊。慢慢来，但是你现在跟他不熟了，你别轻易的是吧？这个给他接触太那啥了，你得观察他的情绪。虽然说他不会主动攻击人吧，但是咱也得要防范一点，对吧？记住他名字了没有？那个多熟悉两遍，再慢慢来。他名字你记住了没？叫皮子。皮特。这叫皮特。对，大皮特。大皮特，他爹叫皮子。对，他爹叫痞子。这家伙多少有点瘆人啊。多少有点瘆人是吧？都这样说吧。然后这条狗叫雷豹，跟刚才那个小奶牛知道吧？同父异母，他爹也是进口的那条狗，丢狗。你看这小狗有多大了？有个5、6月吧。呀，看的还挺准啊！这狗就5个多月，现在5个半月了。走吧，到那边再看看。这笼子这是一条2个多月的小狗。
是我比较喜欢的一条啊，就是刚才那边那个黑豹的儿子，小奶牛。好，现在这个名字还没有给它起一个呢，先暂时叫它小奶牛。走，看门口那条比特，这是一条现在有11个多月的比特，快1岁了。它叫蚂蚱，这名儿洋气啊，这名儿，小蚂蚱。这名儿怪洋气的。就因为它的弹跳力非常好，所以咱叫它蚂蚱。小蚂蚱，小蚂蚱。回头让蚂蚱找一条跟它体重差不多的试试口。今天第一天来，先收拾一下啊。这该知道的也都知道了，也差不多了。对，那就慢慢的来吧。行，然后你这个知道他们名了啊，这个以后接下来这几天你就跟他们熟悉熟悉，熟悉以后咱要放着。行，小狗没事儿。然后基本上咱就是2天打扫1次卫生，然后每天这个大狗呢就是下午喂一下，喂的东西知道了不？知道啊。这个每天就是冰箱里边那个早上咱来了拿出来，到下午再喂，要让它全部化开，啊，行。然后中午的时候，这个水盆里边水不能断了，行，啊，就这么多活儿，周末中啊，好，行，这个小伙啊，这个之前接触过2次啊，今天第一天过来上班，挺勤奋的啊，慢慢来，行吗？行，好嘞。